先这个风水宝地坐西向东的这里有一个格局，很好。你看看后龙三台下来，这里金龙方连自己一个包、两个包、三个包啊，前面这里。过来，在车的这一边啊，前面就是右叉，也拔下来，这个龙就下到下面了啊。你看看，上面这样，龙在下面，龙上去了啊，这里上去，一到这里龙上去，它也不走了啊，回头了，就在这里回头啊，你冷静嘛。阴线从上面下来，下来啊，我们在这里射，在上面的高山下来也是到这里啊。啊，对了，今天这个地很好。